天蝶英便被丁蝶接手经营，伊是阮大哥的好友，真济事大哥拢是以伊商量。至于无良百吉的身份，是丁蝶有一日向我讲，希望我能以无良百吉的身份在武林行走，为天蝶英谋求更多资源。我不管大哥的心血落空，所以就答应帮忙。乃至后来一件件的事，拢已脱离了我的掌控。那你要求太阳君引荐我，是何居心？我必须承认，一开始要太阳君引荐你素还真，是有我的无算，但因为我的梦。什么梦？无什么，后来与你相处的那几日，彻底了解你的为人，更佩服你的胸襟，所以便拢是以真心与你相交。请你相信我，也请你原谅我。柯技师，我相信你为人。苏焕姬，抱歉。我讲这么多，如果你肯信任我，也当我是朋友，那请你遵循阮方家规矩，将风袍穿上，否则就是不尊重我，也不看重咱的友情。这，好吧。所无遵行就是一声应允，自就分担悲喜交集，事实长久的期盼成真，却又避免着这样一厢情愿的自欺。为何情不能圆？为何心不能满？只能卑微地拜谢对方的施舍。多谢你，方姑娘。你何必如此？论道谢，说不定更该向你说谢。是啦，你今日的重点是在龙骨圣刀。当你取走龙骨圣刀以后，你我便再无交集。这杯清茶，敬你我的友情。为何张毒，怕我下毒？不是，不是，是。只不过是山庄水利业，连这你也不相信我？哎呀，说我饮下便是。对，要饮下山庄水，我才有办法取出龙井，装入圣刀之上，送你一口完整的龙骨圣刀。方姑娘所言是什么意思？你定性真好，竟然无受影响。什么英雄？嘘，我要将龙井献给你了，你唔通惊。风姑娘，为什么？大眼一见，感情春色，望了眼，迷了心。如果第一眼是动心，那第二眼心动已决心。又该如何跳动？龙井是天生就附在我虎骨之上，林妙清也不知为什么会这样，但伊捌卜算过，要取下龙井，除非我行上宫之礼，以人同伴。苏焕姬，你还记得我捌讲过，我一生罕望，又有望志，并非异地吗？我在与你将要见面前的那一夜，梦见你我成亲，你的双手血淋淋捧着龙井，令我堕入血泊之中。因为这个梦，令我对你动了杀念，更因为你令我动了心，所以今夜这个梦要成真了。主公娘，你请停步。山泉水是引，能引出空间的玉兰香。以我身上的天灵香、粉蜜香的至极正香，一口完整的龙骨圣刀，是我对你的承诺。今夜过后，你我再无相见。这一刻交定，思如来紧箍离愁，两人偷听玉立，又心动不眠，情感依你伫胸前熬，伫志灭顶。平生生生世世，成就百姓。